柳丁甜吗？甜吗？甜，我觉得算甜，甜，柳丁甜不甜？而且我是老王柳丁掉了，全部人都疯了，音效仔全疯了。我不知道怎么，我不知道怎样用比较好。放怎么样？这样怎样？美麦吧？可以啊。可是你有可以用的 WiFi 网络。你说这个、错了，我直接办了一个门号。我靠，因为我为了用那只手机在外面也可以刷然后就刷我正在玩的手游。哎呀呀！为什么要转到这里？为什么要听到这里？哦，我又不想露，我不想露脸啊！不要漏，不要露，好吧，不要露。我以为是那排骨蔬菜高兴。奇怪，我怎么怎样？为什么一直盯着荧幕看呢？你要不要吃点东西啊？是不是没有看过这个实况平台的界面？对啊。跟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 Twitch 啊。你是忘了还是？这聊是跟我们好不一样。我觉得有要再简洁一点的。没事啊。大家有在嗨，吃？我们董事长跟你们打个招呼啊！哎，董事长。没问题，没问题。再见，大家再见，大家再见，大家再见。加入。这样看，这样看。是两个，是不是？哎，你要那个，你有一个黄美的那个。超白，王美烦了，他挡住了。反光。哎，干什么？看我的，没事啊。我只是很惊讶而已。他刚刚在偷夹我的，我想要他干嘛？结果他是把自己的葱夹出来塞到我的。你快给我啊！你快给我啊！你们这样会很抢看三神，他今天腰痛还是怎样？是好像他不能出门哎，他没办法出门。好惨哦。有人说这视角像祖先。很像什么？祖先，屁啊，很像，那就是在上面看着我们吃饭看我们吃。不是啊，祖先不要站桌上好不好？来跟祖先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吃的什么。我的祖先们。这个是潮汕鱼吧，是吧？来算了。我今年没有吃到什么年菜，但是你昨天吃了米干，吃了一大碗米干，还有猪皮，还有云南腊肠跟腊肉，还有三个麦当劳汉堡。你基本上已经死而无憾了，请不要再多啰嗦。请你少啰嗦。请你不要啰嗦。别啰里吧嗦。对，别啰里吧嗦。哎，怎么会有人中之龙的角色？哪一个？啊，真的好好笑的。哪一只？人龙七里面一一个个。叫慧玲的，像爆，像爆，走给你看。他才不是有泡个大鱼吗？我觉得也蛮超像我也觉得的，好像超像的。尤其是最后端菜这个笑。对啊，超像的。好的，谢谢。你们要认真吃，这是10人份的，你们我们没问题的，没有问题，因为我们这边有4只猪。没问题，真的没问题，要斜一点。这个。我靠！对不对？我靠！可以哦。超像 P 图 P 上去的。干掉哦！你去告他们公司啊？我觉得你可以搞。不行啊，他们结果他们公司觉得他们告你，然后你要整容。这么凶啊！那个李俊赏，请你整容，请整容得是，不然请整容 this name， 不然告诉你 this name。然后就是我去看了 this name， 你就要整容 this name。顺便LZ 那些也全部被告。你们可以全部聚在一起拍一个 cos 照片，然后下面用他们那个字体，啪，不是会打那个名字吗？然后我们就大家都拍，穿很平常穿的衣服就好。很屌哎！就你大鱼，然后蝴蝶都可以拍，很屌。一次被告这样。你这样也可以拍，然后日本人，先进一下吧，进。豆腐的是。进。来，进大家。哇，好硬，好难转啊。很重啊。这边我帮粉。新年快乐。是。我已经喝了呢，不好意思。没事。哦，冰的肚子好痛。为什么？我们来了。今年 Big 算蹭饭，你都 Big 怎样？然后他今天算蹭饭，好爽哦。蹭一下。反正小六也来我们家蹭饭了。对啊。反正会有吃不完的顾虑嘛，对不对？在我没错。他来我们家吃饭，然后
因为我舅舅也是讲话屁屁的那种直男型，然后就跟小六说，小六，这边我最大啦，我是阿舅啦。然后小六讲，舅哥。一瞬间，那个家族地位变低了，从舅舅变成一个哥而已。舅哥，你是不是以为他叫 JOE？ 阿舅，舅舅。阿舅的冒险野狼，不是，不然你要回答什么？你希望从我口中听到什么回答？你好，哥，再怎么样不是舅哥。这个应该怎么讲？芹菜虾仁嘛，然后加什么？西洋椒吗？炒虾仁，下一点聊天室的无聊。为什么？他们这样很无聊啊，在家里看大家吃饭，大家一起吃饭吗很孤独啦，不是无聊。大家过年不要太常出门，尤其这一次的过年，对，不要出去，好不好？大家今像我现在都年不出门。对啊，要不是今天要开这台，我才不想出来。就摸来摸去的这样。反正就是内外侧都不要碰。回家就洗手，然后再下来，然后就尽量不要去人多的地方嘛。我觉得我们大家应该都还蛮安全的吧，也不常出门。对啊，民世龙不要打了啦，16个人多危险。什么东西？民世龙不要打了，都16个人的任务很难的，对啊，危险。很危险，感染怎么办？没有，一组只有4个。可是你会固定4个啊，会有观众交替。对啊，你看集会所那么多人，集会所交叉感染，集会所很危险哎，感染率很高哎。细菌的温床哎，细菌杂交派对。对啊，集会所一不小心就中毒了，中魔物的毒。参加是腌制好的，是也你看腌制，免得啦。要吃好，拜年机器人。慢点慢。然后大家这阵子也尽量不要喝百威啤酒，为什么？因为百威制造商在武汉。我妹传给我，我们那天才喝完哎。我妹没有，我那个是很久以前买的，应该没事。 OK 我妹昨天传给我，她就说昨天我们跟朋友去喝酒，然后她跟我说了这件事情，然后就传一张百威给我，然后圈起来，我说什么东西啊？然后上面写武汉，她说可是你不要喝，我说好。有差吗？而且平常没在喝百威。这佛跳墙怎么都不消啊？我刚忘记很好吃，那种。但要常喝4碗。我想吃，我等下吃。可以吃佛跳墙吗？可以有什么意思？我这样抢点，根本看不到。可以这么近就看得到了。用眼睛吃好痛。谢谢。这个鱼很赞，那鱼真的很爽，对不对？这鱼真的很棒，我跟你说，真的好爽哦，那个鱼。脆哦。咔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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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你们讲一件事情，八毛已经吃饱了。没有，我看你的脸就知道你已经吃饱了。他已经发你看呆了3分我还有钟。在吃啊，他的眼神已经呆滞了。我在等新菜。不想让他们看这鱼有多大，但是太难转过来了，技术上。你们把鱼端过来拍啊！来，我端。皇上，请请请让鱼，请去数。鼠年吉祥话。皇上，请。不要这样啦！通通去数。边台。什么鱼啊？鲈鱼啊？应该是鲈鱼。是吗？龙人家眼鱼吧，鳟鱼啊？龙眼。龙眼鱼，龙鱼。那很硬哦。很硬哦，很硬哦。你要不要先抓上去让它转一下我？想要不吃肉直接咬它。这鱼要鱼是不是？要芹菜哦。海参还有芹他哪有芹菜？没有啦，头那边呢？菜，是香菜。那香菜啊。香菜啊。哦，好笨。笨，不算苗吧？乱讲。笨个猪一样，笨死，大笨大笨。长高就算了，还那么笨。2份全都跑去骨头里面了，脑袋没长。以往都是刚好欺负矮的。对，现在就是学生时期啊，长大之后就是走在前的被我在生日欺负。对。好像流行在变，潮流在变了，时代在变。这个西瓜，西瓜，我还不撕一个。不好吃，各位看一下，撕，烫你们眼睛，烫了马眼，烫了妈眼，骨头掉下来。被烫到了吗？我的马眼烫到了，我马眼真的。
好尖端。好危险的地方。尖端的科技。你每天都把它置于一个很危险的地方，就很有可能咬到。舔冰淇淋的时候都会有军头冻伤的危险。吃这个就是这个是高手，对，这个是高手。哎呦天哪！阿斯。一有人咳嗽就一堆喂。不要喂，我是被干贝湿呛到不行啊。高级感染。干贝肺。高级感染是氪金才有的。抖音的那个罐头笑声。对。你别笑，你别笑。我超讨厌那个音效的。我一开始很讨厌，但后来听到就蛮废到笑。你别笑，不然就是什么点一个东西，然后点超多，然后就会那个那个音效，就傻眼那个音效。还有哪是？这个好听。看，不愧是干片系耶！这是干片系，我就算不是干片系教授，我也是助教，绝对 DA， 我都看超多哎。吃一个鸡腿。我还可以吃很多，不要紧。吃屎！谢谢。不信你啦！直接叫人家。我才不信你嘞！这也是高手。你别笑，你别笑，吵死了！超笑！不要这样笑，他那样笑我都会觉得很那个就是没有，那应该是真的已经笑到就是没有力气了才会发没有那种就是烟酒嗓的笑啊。哪会啊？我就不会啊。我也不是，你没到烟酒嗓。第一个来是。就是这个啊。会这样笑的人都会，可是感觉比较偏老人感觉有听过我的叔叔、舅舅之类的人这样笑过。我把年轻人也有啊。那种笑蛮伤喉咙的。对啊。但是等你笑到肚子没力气，还是我们没力气，但是我很少笑成那样过哎。可是我到前面那一段我就想咳嗽了。就笑一下睡一下。这是什么啦？那你来。外面的客人会吓死。里面整间包厢都在咳嗽，然后还在那边，我觉得太厉害了。这是高手，这是高手，这是高手。在那边不干不净，觉得没病。那个小姐离开了。感觉有点不对劲。这时候的他们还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此时的他还不知道，等一下去刮刮乐将会赔下1万。你在说小仙吗？小仙到底是刮多少？1万。刮1万啊！我那天看小仙直播，我快笑死，因为他刮那个头奖，然后刮刮他说 OP， 然后一直笑这样，然后很开心这样刮刮，然后最后刮到 B， 然后全部笑出来。OP。那个是什么意思？因为 top 就投。如果你刮到，就是他那个，他不是都有3个英文那 VOP 呢？没有啊，就是没有任何，就是没有任何东西，就是 VOP。因为它会有嘛，比方说 HUN 就是100块，对啊。你如果刮到 HUN 就代表那张是100块。THR 就300的，所以它是有3个。刮，但是 SEX 老板赶紧脱光。大家特别传给我。而且我传给他们2个，他们2个同时回敬了一张5000块。好爽啊！好爽啊！你刮另外一张 HIP， 你也刮到5000，老板马上 chain 拿出来了。他们2个都中5000啊，你中多少？我当然没中啊，我3000出去就全部没有了。然后你2个都中5000。我一开始刮第一个字英文字，然后看旁边已经有一个那个游戏是1格里面有多少数字就多少嘛，那1格是200，然后刚好一个 T 这样子，我想那应该就只有200块。应该是 TWO 的。他就是刮，他说这张应该是2000，他全部200，就刮完之后他说我看错了是5000，我这样干你，夸张哎，很扯。我先买了3000的，然后中了1200。然后再拿去换1轮之后，没有，我们是先，你先换多少1300嘛，1300啊，然后我就直接买了3000的，然后我就只中了1200，然后你是用1800，我后来那个1200拿去换掉之后，我就再换，然后就花就刮都没中的，然后他就再换，然后刮中5000，
然后我就说，哎，那你把3000块给我，我们就等于没来过。他就说谁屌你啊？我的钱儿。这是高手。会压缩。不会好不好？里面有蛤蟆。哈，你们怎样？里面有蛤蟆。我喝了4碗那个汤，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完了，蛤蟆。现在他还不知道，待会差不多11点的时候，膝盖会跟脚还会痛成什么样？这个还好吧？哦，好像不行。可是熬成汤了就很。没有，那蛤蜊一捞上来就你别笑。他说这鸡汤好喝，我喝了4碗，捞起来。你已经可以拍一部干片了。而且你可以音效全部自己配，你就自己这样子，自己配自己自己。最后一幕就是你在家里，然后现在是半夜2点，然后拍到费克他在地上，然后他在地上的姿势就是那个梗图，骑脚踏车拿那个扳手插自己的，然后在地上那个图。回去多嗑2颗药，应该是没事。放屁呢。我把它压下来。回家多嗑2单，边哭边抽，脚好痛。谁说？还是笑了。还是笑了，很笑了。然后多嗑2颗药，然后嗑错变成显金锭。你真的应该被痛爆吧？那你要是要吃完之后看瓶子就我，想好了，你可以开始拍了。现他仍然不知道晚上有多大的痛苦在等他。那你如果喝那种显精，不就会爆了？应该会爆吧？我不会去喝显精，试试看嘛。感觉要虐啊，待你跟你们，会试试看。就是要虐待你的话，比方说你现在有没有？他们要虐待灌显精，对，就把你双手反绑在椅子上，然后就拿一桶显精倒在你脸上，我们2个拉他嘴巴，好贵哦。然后已经昏迷了，然后被显精泼醒来，被显精泼醒，然后到完之后，欠我们的3000块，什么时候要还？难道显精花了才10 3000万？块。拿来拷问都赢10万。欠我们3000块刮了钱，什么时候才要还？是刮刮的，好咸，好咸。好腥啊！恶心哦！那种被泼不是会超酷吗？头发都会很湿这样子啊，都是油滑。对啊，然后眼睛会很痛这样，反正会这样。我好痛苦啊！我很痛苦啊！你们怎么打我都不会讲。砂锅饼，哎，不只有蛤蟆，还有什么？我吃到干贝。有备注之类的。你完了，死定了！现在的 Peter 仍然不知道。不是你已经知道了。然后发现我今年过年相关活动都穿身上这一件，没错，就是今年这个买来就是过年穿的。这个农历年的打歌服了。打歌服是不是？这是一个红配绿的概念。对，帽子看状况，帽子会换了，毕竟头都油的。哦。你有办法说哦一个时候，然后头不要往前吗？不行。你一定要哦这样。我可以啊。你都不往前面，是不是往上啊？没有，你一定要是往前，你只是把角度调上来而已啊。我试看，我试看。卡住了，他卡住了。下位挑战者，下位挑战。李勋。他不要。小六。要不动吗？对，不能动，你不能这样，不能这样，不能这样。有冲动啊！他变不行，不行嘞，不行嘞。好，来，加油！来啊！谢谢。谢谢。挑战者非常紧张。好了啦，好了。而且有一点身体烧了，我身体动了，我刚闭吞。我跟你讲，你如果投不动的话，那个后面的 V 是出不来的。对啊，只有 O 而已。为什么？简单呐。哎呦，你来。有诀窍。
哎呦，我就不觉得你好卡像住了，卡住了，卡住了。回动，回动，不是，因为他那肚子要用力。哦。怎么样还是会那有一点。我试试看。你有吗？哎，你还是微微的那个没有，了。因为我肛门缩了一下。我想现在在帮忙还不知道，我的肛门会缩2下，5秒之后。哦，气势就没了耶！你只要不动，他那个可恶哎！我们这边中国干面系，还在那边研究。没有差多了，好不好？屎都快喷出来！不行，你不能肛门偷夹啦！哎呦，抓到诀窍了，来！哎，等一下，有比较好一点，有比较好一点哦。都没有动，你的嘴巴好像个牛奶壶的嘴。所以是嘴型的问题。对，嘴型可以帮助，嘴型可以帮助。啊！可以，要抓一下，要抓久一点，很行嘞。没有，你很像那种半夜会在我家附近叫的人。就究极啊，究极这也是这个声音。你是什么怪人？完全不行。春酒音效怪人，真的很怪哦。变成海狗了。辛普森家庭。我有点厚道，没办法哎。口水出来！哎呀！救命啊！累哦。这几天都是大鱼大肉的吗？没有，我还好哎，其实。哦，我岂止大鱼大肉，大鱼大肉还大酒啊！哇塞，感觉你每天都在爆拉哎。我真的爆拉，我真的爆拉。我前天也有大酒，我就跟高中同学啊，晚上爆喝哦，晚上6、7点就开始喝了，到早上8点，哇塞！还吃早餐，猪肉蛋三明治还没吃完，放我包包里面，然后回到房间的时候，回到我家里面，然后整理东西，说不行，睡了。哦，好像有东西，怎么还有那名字啊？躺着吗？那吃了，直接睡着了。哎，我不会忘记你对鸡块做了什么。什么鸡块？他有一次我去他家，然后他喝得很醉这样，然后我们就点那个麦当劳的鸡块这样，然后他喝很多，他就只会鸡块我要吃，可是我要打碎吃。抓一鸡块，我要吃，我把它打碎吃。然后我旁边哇，就是这样子，在那边我要打碎吃，然后在旁边的，打碎吃什么概念啊？你在想什么？我怎么知道？我就喝醉了。真的是看傻。而且全部人在我家。他一把那个鸡块打碎，烧饼直接冲过来。烧饼就是他要一个转头就没有，好拍戏的时候我们人是，烧饼是，我那天真的很醉，我就不知道我在干嘛。音效怪人，而且我买一堆东西回来啊。他买了一个 7 的那个麻油鸡，然后他自己就是都在碗里面吃，所以就说怎么有微波的味道啊，好难吃。他说这个是不是微波的？我是不是买了微波？我说对，你刚才说你去 7 买，不然是微波还是什么？真的吗？那我不要吃了。怎么是微波的味道啊？我不要，好难吃哦。我想说，不就是我是买给他吃的。那你吃屁呀？不是因为他们说他不要吃，我说那我要吃。还是没有汤的麻油鸡，漏光。对，漏光。我怎么会有这一碗？你喝醉是不是？我今年我们是买那个刮刮乐回来刮嘛，然后后来我爸就说要去把它换成那个，就是再换回来继续刮。所以我们去那个投注站，我觉得超恐怖的，就是一堆爸妈带一堆小孩，然后在那边刮这样，然后我们想说好恐怖哦，感觉是一个很大的温床这样。哦，真的。然后他就抱那种超小的小孩在那边跳，这样我就想说这里超级
不流通的，然后很恐怖这样。而且超多东西摸过的，就是。病毒砸下去，他抱着小孩病毒子，然后是不是小孩背在背后了，拿到前面就拉一下，没有，就是都一样，没有，是以为他抱个小孩，怎么会看是一个超大病毒？不要忘了，太大了，好可怕哦！小朋友已经被腐蚀掉，生病了。好恐怖！这是什么毒弹宿舍侵弩啊？抱小孩吐，超危险的。哦，本赤，哎呦，什么？本赤蛋大。你要可以告诉大家看一下他你的本赤。本赤蛋大哦。已经比之前小好多了，之前好大哦。这是一个水之前至少64胞胎，现在应该有到50了。可是很小啊，那剪个开了剪开，哎，我能剪。你那个水梨的那个头都变小了。对，我能剪。他这个本赤蛋大，又黄哇死哦！弥勒佛哎，你知道我现在我们在家里抽烟，我现在站在旁边看他抽烟，他穿的那个衣服啊，他这边都已经是这样了。本身吗？就是怎么讲啊？就是小腹比胸部还大。对，就是太凸了，然后它下面的这边也会是镂空的这样。你看这边已经是空的。哎，不要这样。本赤蛋大，本赤蛋大哦。帮忙来一下，帮忙来一下，帮忙没有帮忙。不要啦，好可怜哦。看不到啊。看小六的。贱人。我的不要跳过。好。现在是肉肚秀吗？哎，刚好可以吃水果。黑脸。看不清楚啊，看不清楚啊。零。下一位本赤蛋大。算了。小六秀一下，本赤一下。这是什么怪材啊？其实还好，其实在画面上我们现在看起来差不多的。可是小六你要站起来，你要摆侧面给大家看。为什么？还好吧，小六子还好啊。哇塞！你要放松，你要放松。哇，李勋刚的表情也太真诚了吧！你不要说起来，你不要故意说起来啦。少来啦！就没有说到后哎，我面觉。得你们三个可以拍一个进化史，你知道吗？人类进化。哎呦，可以哦！哎，你爆小哎，瘦很多了，好不好？我那时候很多了。哎，我那时候应该都被露出来。哎，现在突然觉得，那些走光女实况者也不是故意的，是故意的，哎，我本来大概2、3个月前完全穿不下衣服，现在都可以穿了。哎呦，我2、3个月前完全穿不下衣服，现在早就已经丢掉了。我想说我要放着，总有一天我可以穿的。哎，我就说你们可以拍那个人类进化史，你可以照那个牌。哎，我的镜头呢？就没有啊，还好啊。你也还好了你啦，还好，哎，还是因为你敢不敢放松？颜色太一致。我已经很放松了。哎，那就还好啊你的也是很，你跟小六是同款的。同款的什么？同款的，就是很买的，东区买的，东区买的，肉色腰包。就是你们是左右的，他们是前后，他们是前后。哦，对，我是左右的，我是。可是大部分男生都是前后的啊，就他对对，脂我是肪排左右的，列的方式。我是左右的。对啊，你也是左右的吗？小六是左右的，我也是左右哎啊。我觉得你算是平均型的，前后左右，前后左右都有。前后左右。跟我一样，跟我一样。连上面都有。算这个圆筒型的，圆筒型列的。跟我同一种，跟我同一种。行吧。怎样？他放屁了，他放屁，我是打嗝感觉到了，我打嗝。还硬吞回去，被猜到了，气死我了！你的梗基本上我看了约莫20来年。不是，我们这边所有的人，除了李炫公突然这样子放屁，要么打嗝，好不好？这所有人都马是啊。是呀，只有李炫老套路，老老套路。就那李炫就直接偷着拉屎。今年要做那我们全部人都，只有我会。What？ 真的吓到。喂，哎，你没变啊？好像变了。什么东西啦？他用那个为什么我没有？我等很久。时间到了，时间到了。为什么不拍我？我等很久。不是，
老王那个太爆炸性了，我吓到了。我直接上传，我直接发现。好，录一个流程。我不要了，我不要了。哎，变了。怎样啦？你发了吗？我发了。还没啊？发了。你该不会是发了 SCSPPL7545的 Instagram？没有错，欢迎大家订阅我的小铃铛，按赞我的追踪。错了，一个长辈宣传了。按赞我的追踪。你看你讲反了。我的好好笑。你超好笑。李迅帮我拿那个哎呦，哎呀，哦，我觉得还不错啊。蛮爽啊。对啊，我刚好说。鸡皮啊，对啊，蛮爽的。它下面是糖水吗？对，蜜应该是吧？蛮好吃啊。蜜汁。很难解释。他不喜欢。会吗？这我们宜兰常吃啊。那宜兰的橘子肉都去哪了？这是晋级好不好？没有这个做法就是宜兰的老人会把假牙拿掉，然后把它这样，然后再把它拿去泡面煎，会把你的肉吸掉。你要生气了吗？这种口诀酒的概念啊。宜兰朋友，欢迎提告。蛮好吃的。欢迎提高，他说的是这个。欢迎大家用这个可丽布斯来提高。我觉得蛮好吃的。干嘛？打出来了。难怪一直不讲话，也不学欧语，就怕死炸出来，是不是？不是，这个突然站起来，这个月经血啊，所以女生可以理解。哦，热流，就突然来了一波总攻这样子。就是说，刚刚必须坐下来稳定一下，不然我怕往前或往后冲都不是好事。哦，会这样子哦。会啊，到奔哦。他会这样，没有喷，可是你站，你那种本来感觉坐着，就是一小杯水这样。哦就不是你本来坐着嘛，他就是停在那边，那你一站起来就，然后他可能往前爆冲，就往后爆冲一样。我靠，太生动了吧！你的机器人是扎克是不是？因为你站紧的话，就是它没有空隙嘛，所以它就会往前走或者往后走这样。哦。可是你卫生棉可能不够长啊，它会到一个极限，你就会有一种我必须平衡它。所以你坐开打开，它就会好好的在中间这样。对。 OK。哦。懂了吗？惊险小知识 OK。很危险，就是大家说要平衡一下自己的那个位置。OK。那你会不会就是感觉前面已经吸满了，往后移一点这样子？不行吗？所以第1、2天我都是在家里。我也是加长高吗？就是会用加长型的，或者是我昨天晚上睡觉，然后就没有弄很长的这样，然后睡到一个程度，我感觉到一股热流要往后，我就no， 立刻趴睡这样子。不要再往后了，各位朋友。有，我不想半夜爬起来。那你们可以直接包尿布吗？是可以的，但还是不用到那么多？好像没有必要到。可是现在有了吧？现在就有人就是卖那种生理裤啊，就是像尿布一样这样。 40公分，也有40公分。我有看到女生穿那种超级辣的那种热裤，刚刚我这里从后面插出来。哦，超长的魔鬼的翅膀从旁边这样子。他就从后面插出来，然后还粘到他的衣服，他后面有背胶，粘到衣服，好尴尬吓到了。哦我月经来就不要穿那种裤子，拜托。低腰裤 but 高腰深棉，超级恐怖，好尴尬哦。很好玩的。哎，你们没办法体会这种冲来冲去的乐趣啊！这才没有乐趣，白痴。有啦，挑战自我的乐趣。拉肚子应该就是那种感觉。不是，就是那种你像开惊喜包，你脱下来然后你看，它就是刚好在那个最边缘的地方，你就这次放的位置放对，悬崖勒血。对，这次放置的位置放对。哦，真的嘞。真的，天差不多给你收工了吧？对不对？差不多了吧？可以啊。我们也没有要玩什么。我们也大概可以玩，大家尽量不要得武汉肺炎。武汉肺炎吃鸡，看谁最后还没得。这个真不好玩。我先带我的3甲了。自己夹而已好不好？烂死。好吧，那收工了。走了。好。好，大家新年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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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新年快乐！新年快乐！然后那个啦。哪个？没事，不要常出去。
去啊。对啦，洗手好不好？洗手戴口罩，不要出门，在家看台，最好一次挂好几个台这样。漂亮。好，再见了。搜寻 FB 点 GG 斜线 One CD。不要斜线，不要再指色斜线，W 区零六一。好了，拜拜，开启你的订阅，追踪我的小铃铛，谢谢。拜。